结的婚是吧，在杭州。因为那时候弟媳妇走了，然后他感觉生活垮了就反正就过一天算一天，然后没招了人家。老婆怎么走了呢？前妻怎么走了呢？因为我跟我老婆在2008年的时候，5月份的时候，我陪我老婆回家，说句实在话，有点爱面子，就说，咦，我找了这么漂亮的老婆是吧？再过来就把积蓄就花的差不多了。那时候我老婆已经怀孕了呀，回家的时候怀孕了，到了她应该是在9月份的时候，就是阳历的10月份的时候要生嘛，又生小孩，花掉很多钱。彻底过来的时候就已经说，跟小孩你想换一个尿不湿都没钱去给他买。老婆的离开是因为家庭的情况对越来越差。对，但是我老婆不是因为我没钱，我老婆就说你在杭州你继续找工作好好做。我们老婆以前她是做家政做保姆这一块的，她说我还是回到我以前那个老板那里去吧。你的意思是说你的妻子的离开不是因为嫌弃你？对而是因为她要去挣钱。对，她还带着宝宝。表哥呢，他平时呢，因为他呢就是从小呢自己带了残疾，所以说呢也有自卑，然后呢更多的是什么呢，他是比较要强的一个人，所以说他很多时候他不愿意去说啊。就是他是对我们来讲的话呢，他只是报喜不报忧的啊。就像涂磊老师刚刚讲的，他其实在以前的很长一段时间内他是没有稳定的工作，也会做一些这个他自己认为不知道的，因为法律意识可能没有那么强的一些事情啊。等到后面呢，真正的我到杭州的时候，因为那个时候他到杭州的时候我没到，那我到杭州之后呢，我就看到这个现象之后呢，那我觉得我表哥这个人在我们家那个时候是蛮聪明的，我就在想这么聪明的人一定要让他做点正事情。那他自己呢也是蛮要强的一个人，就是也很有上进心，那一个月那个时候可以赚个5000块钱左右。到后面呢，他因为心比还是比较大的，就去做零工去了，因为做零工来钱快嘛啊。然后呢就被这个小老板给坑了，给坑了之后呢又开始这个没有很好的方向了。那你前妻现在还不在你身边？对的，嫂子现在不在。不在、啊、孩子呢？我们也不在。也不在。他被对他我前妻一直带着的。你的人生很坎坷，但是又想成立一番事业。你的表姐和表弟，一个给了你温暖，一个给了你正确的方向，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也曾经遇人不熟被人坑，你从那段事业低谷走出来，最后就做了快递是吧？对。你怎么接触到快递？这说实在，我很感谢他，这个叫徐荣向的人，他是在送快递外卖啊。我骑着电瓶车在那个垃圾桶旁边捡纸板。捡纸板？你在收废品？对。他在做快递？对。他就送了出来，说他就说，哇，小哥你这么年轻啊，你还捡纸板？你一天能捡多少啊？我说好的话，一天有个是30-40块，40-50块吧。他说那我加个微信，我邀请你来做我们快递吧。他说你只要肯吃苦啊，你的收入肯定比你要多很多。就因为他，你做上了快递。对。